唉，努力了那么久，终于让我白费。好不容易杀光了地图所有人，来到辐射区却一点东西都没剩，队友抢包。穿着7套对枪总是对不过，辛苦打的装备全部白给。既然这样，穿着7套把猛攻还有什么意义呢？与其把白给，不如用上我这个不死鸟打法。传奇局2把1000万，什么含金量我也不说了吧。咱们废话不多说，来到仓库装备像我这样带7级套给他安排上。不死鸟打法，假如4个7套忙你脸，他们也打不死你。子弹一定要带巨多，最重要的一点就是这个盾牌。我大概测试过，卓越妹控打盾牌5枪都打不掉，然后再来一个蝎式手枪，蝎式手枪是不会掉的，并且伤害也挺高。OK， 这边一切准备就绪，迷雾荒岛猛攻。得，看看复活点。复活点，你以为你能压垮我的不死鸟打法吗？来，开局我们直接冲辐射，没想到刚下辐射就碰到了一队队友先行放倒一个，我们直接补掉，看看他们爆了什么。这个包我们不舔是队友打的，但是装备有点好，我们还是舔了吧。来，别急，楼上还有2个来了。队友怎么跑了？完了，这下玩完了。此时此刻我只能说，盾牌真乃枪中霸王也。哎，爆了一堆破烂，这时我们只能卑微的去开。这是传说中的光子机吗？开到这里我才回想过来，原来辐射区没有人了，那我可真是太高兴了。咱们再把矿机捡了就可以出去了。走的时候咱们再打包一点吧，毕竟剩饭对卧底们不好。哎，这把也是成功撤离，才赚了那么少，我真的是太没用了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赶紧去试试不死鸟打法吧。